田将军，你约我出来，有何事要相告啊？高将军，孙军师让我转告你，军师不想用武力平息叛乱，希望高将军能弃暗投明。田将军，我们不是叛乱，我们是受太后之命，拥立公子焦师为王。高将军，你这是当面说谎。马陵城内没有公子焦师，公子焦师早已被我杀死了。你们杀死的不是公子焦师，而是一个长相与公子相似的替身卫士。哦，我怎么没听说过公子焦师还有这么一个卫士？如果让你听说此事，公子就逃不出临淄了。那好，高将军既然这么说，那就把公子焦师请来，我们见一面如何？公子如今贵为君王，怎么可以随便抛头露面呢？你是做贼心虚，公子焦师根本不存在。如果存在呢？我不在攻城。田将军，你说话可要算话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我还有一个要求。说吧。你要对天发誓，不准借此伤害公子。我发誓。好，你快去把公子请来。是。寡人有必要出面吗？高将军说，大王若不出面的话，孙膑就会到处派人谣传，大王是冒名顶替。让他们说去吧，寡人有太后的亲笔指命，他们说了也是白说啊。大王，高将军说，他们的话说多了，真的也变成假的。若马陵城内的士兵都知道了，我们将不战自乱。若大王出面，孙膑的谎言将会烟消云散。若是孙膑借此伤害寡人，那如何是好？大王放心，高将军都已经安排好了，他们不会伤害大王。大王，走吧。别急，你让寡人再仔细考虑考虑。高将军，公子焦师怎么还不露面呢？是他不敢呢，还是马陵城内根本就没有这个人？田将军，你别着急，公子一定会来的。我不着急，着急的是你高将军，请不出公子焦师，高将军也无法收场啊。你快去看看。大王来了。高将军，你可一定要保护寡人的安全呐。大王放心，他们不敢。田将军，你睁开眼睛看看，站在我身边的这个人是谁？这是公子焦师，坏了！你看我们杀了呀！就是啊，怎么又活了呢？怎么又活了呢？真奇怪。军师，也许我们杀死的真的是公子焦师的替身呢。不，这个才是替身。军师，你没看见他真的是公子焦师啊！如果他真是公子焦师，就不会千呼万唤才出来，而是早早的就立在马陵城头之上了。这才符合公子焦师的性格。对呀，公子焦师不会如此胆小谨慎。军师，他既然不是公子焦师，那我们可以进攻马陵了吧？不行，只要太后还把他当作公子焦师，大王就不会同意我们攻城。要设法把太后请出来，当着太后与叛军的面，揭穿假公子焦师。这样不但太后没有理由阻止我们平息叛乱，而且叛军也将军心浮动，无心守城。我回临淄去请太后。也只有你去，能把太后请来。钟离姑娘，你去一趟魏国，找一下钟离秋，请他帮忙查明假公子焦师的真实身份。太后来到马陵后，对他好有个说法。我走了以后，谁来对付魏氏兄弟？放心吧，他们不敢轻举妄动。
我兵临城下有2个目的：其一是见识那个假公子教师；其二是虚晃一招，然后退兵一射，迷惑叛军，使叛军们不敢轻举妄动。大王，孙膑的军队后撤了30里。哦，孙膑为何后撤呀？据奸细所查，孙膑营中传说大王是杀不死的神人，士兵们害怕，军心浮动，孙膑不得不后撤。原来他们是害怕寡人。高将军，我们趁此出击如何？大王，孙膑后撤不是因为害怕大王，而是另有阴谋。哦，什么阴谋？诱大王出战，将大王的军队消灭在无险可守的旷野之中。多亏高将军提醒。谁？是我，庞聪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想找你说说心里话。我没话跟你说，你走吧。钟离姑娘，请不要这样，我可是为了你好啊。我不要你对我好，你走吧。钟离姑娘，你这又何必呢？一个女人带着孩子，实在太难了。你身边需要一个男人，尤其是像我这样的男人。庞将军，你如果再不走，我可要喊人了。你喊吧，我不怕。庞聪，你3番5次纠缠我，我可要告诉你叔叔了。好好好，我走，但不许你对我叔叔提起此事，否则的话，你将永远不得安宁。你怎么还不走？我明天非告诉你叔叔不可。妹妹，是我。姐，真的是你吗？真的是我。秋，开门呐！我这就来开门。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进去再说。
这次从这么老远的地方来，一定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吧？庞涓不知道从哪里弄来了一个长得特别像公子教师的人，那个人在齐国边城马陵，硬说自己就是公子教师，并且自立为君王。孙先生想请你帮他弄清楚那个人到底是什么人。我帮不了他。要是弄不清楚贾公子的真实身份，孙先生就无法平息这次马陵叛乱。孙膑他神机妙算，根本不需要我这样的弱女子来帮助他。那你就算帮我，帮姐姐行吗？姐姐请原谅，我也帮不了你。还记恨姐姐呢？不是，我如今既然是魏国公孙越的夫人，就不可能帮助魏国的敌人。可你毕竟是齐国人呢。可我现在已经嫁给魏国了。那你永远不打算回齐国了吗？是的，我永远不打算回齐国了。要是让你嫁给孙膑，你回齐国吗？姐姐，我现在已经不是过去的钟离秋了，请你不要再用这样的话来糊弄我。姐姐怎么是糊弄你呢？姐姐是真心的。秋姐，还记得曾经对我说过这样的话吗？强扭的瓜不甜。不，这次我想他会心甘情愿的。不，他心甘情愿的是要娶姐姐。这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姐姐与大王已经成了真夫妻了。姐姐，为什么这样？你完全可以不这样的。秋，姐姐确实喜欢孙膑，从心里喜欢。可是现在已经不可能了。姐姐清楚你对孙膑的感情，你喜欢孙膑，比姐姐还要喜欢。你为孙膑吃了那么多苦，姐姐一想起来，心里就特别难受。姐姐不知道该对你说什么好。你能再帮他一次？姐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心里全明白。大王，马陵的公子教师肯定是假的。孙军师略施小计，他便露出了破绽。这些凭据无法说服太后，太后不认为他是假的，寡人无法下命攻城。所以孙军师想请太后亲临马陵，当着太后的面揭穿假公子教师的真面目。就怕太后不肯去。大王，你可以这么说。你让老妇前往马陵，是不是又要玩弄什么诡计呀？太后，儿绝无此心，儿请太后前往马陵，只是想请太后当着孙膑他们的面确认公子教师，使孙膑他们无话可说。老妇已经确认过了，他就是公子教师。可孙膑他们不相信，他们说马陵的公子教师是假的，非要进攻马陵不可。他们胆敢违背王命，你就应该惩处他们。他们说王命只是不让他们进攻公子教师，而马陵的公子教师是冒名顶替的，他们进攻马陵并没有违抗王命。他们胡说，马陵的教师是真的。所以儿才请太后亲往马陵，当着他们的面确认公子教师。田忌、孙膑要是不信老妇之言，执意要进攻马陵呢？太后有权制止他们，违太后之命者，严惩不贷。
好，我答应你。怎么样，姐？凡是我认识的人都打听过了，他们都不知道。怎么办呢？孙先生还在等消息呢。姐，有一个人，他肯定知道。谁？庞聪。庞将军，我敬你一尊。钟离姑娘，千万不要说敬。钟离姑娘请我来此饮酒，对我已是天大的恩惠了。请。一尊酒难成敬也，来，我再敬你一尊。钟离姑娘若再说敬，我可不敢喝了。庞将军不必客气，你喝了这尊酒，我有事求助于你。有什么事情，姑娘尽管说。庞将军喝了这尊酒再说。好，说吧，什么事？庞将军，我说了，你可别……姑娘不要为难，无论多难办的事情，我一定帮你办到。庞将军，是这么回事。这些天来，庞将军3番5次找我，乡邻们已经议论。我想请庞将军以后不要来找我。钟离姑娘，可是我对你并没有怎么样。是啊，庞将军虽然对我没怎么样，可我是一个寡妇，容易引起议论。你嫁给我，不就没人议论你了？我是公孙越的女人，我不可能嫁给第二个男人。钟离姑娘，你还年轻，没有必要为公孙越守一辈子寡啊。公孙越在世的时候一心一意待我，我不能对不起他。公孙越对你并非一心一意，他在外面还有别的女人。不许你污蔑公孙越，他是坐怀不乱的君子，从来不沾惹别的女人。姑娘可曾听说公孙越送给齐王的美王妃吗？听说过。她进宫之前就是公孙越的女人。不，她进宫之前明明是齐国公子娇师的女人，叫美玉。公子娇师逃出临淄后，她一直跟着公孙越。没有，她和公子娇师一起离开了临淄。这是公孙越告诉你的吧？是的。公孙越他在欺骗你，美玉一直在临淄，就和公孙越在一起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是公孙越来魏国为齐王选美女时亲口告诉我的。他本来不想把美玉送给齐王，只是因为在魏国没有找到胜过美玉的女人，因此他为了魏国才不得不忍痛割爱，把美玉送给了齐王。这个可恶的女人，该死！钟离姑娘，真正能够一心一意对你的人是我。你嫁给我吧。啊，钟离姑娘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想让你嫁给我。钟离姑娘，你听我说，别过来，嫁给我吧，我是真心的。别看喊人了。钟离姑娘，你是不是很讨厌我？如果是，我立刻就走，再也不见你了。不，你别走。这么说，你不讨厌我是吗？是的。钟离姑娘，嫁给我吧，我求求你了。不，庞将军，你往后退退，我们心平气和地说，好吗？好，你说吧。庞将军，
我是第一次听说美玉和公孙越的事，我很难相信这是真的。姑娘，请相信我，这是真的。我知道，我不是不相信你。此事关系到公孙越的名声，我想亲自问问公子教师，在离开临淄时是不是跟美玉在一起。你已经无法去问公子教师了，他已经死了。不，公子教师明明还活着，他就在齐国边城马陵。不，他死了。马陵的公子教师是假的。你骗我！马陵的公子明明还活着，这是庞元帅说的。我怎么会骗你呢？马陵的公子教师的确是假的，他是秦国的一个随军小吏，名叫冯错，在秦魏大战时被我俘虏。叔父见他长相极似公子教师，因此让他假冒公子教师之名与齐王作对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我可对天发誓，若有半句假话，死无葬身之地。好，我相信你。钟离姑娘，现在你可以答应嫁给我了吧？不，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你还要我怎么样？婚姻大事，我自己做不了主，我要问我姐姐。你姐姐远在齐国，你如何去问呢？我可以让人带信。你姐姐恨我叔父，她不会答应我们的婚事。我想，不论她同意不同意，只要我告诉了她，就算礼到了。钟立秋，我可是一天都不想等了。庞将军，你要是想娶我，你就等，否则你得到的将是一具死尸。好吧，好吧，我等你。钟离姑娘，告辞了。姐姐，我真后怕。太后，秦先生，老妇已来此多日，你去问问孙军师，何时安排老妇与我儿教师见面？军师请太后再等2天。他是不是不想让我儿见到老妇？不是。那好，你去告诉他，如果再不安排，老妇就要亲自进城去见我儿教师。太后别急，我这就转告军师，让他尽快安排。去吧。军师，钟立春再不回来，太后那里就无法拖延了。军师，你说钟立春会不会遇到什么意外？先生，回来了。我弄清楚了，贾公子教师名叫冯错，是秦国的一个随军小吏。喂，太后来了，你准备一下去见太后吧。行。哼哼。秦国的一个区区小吏，胡说！老妇的儿子怎么会是秦国小吏呢？太后，这是真的。他被庞涓抓到以后，庞涓看他长相极似公子教师，所以才没有把他杀掉，让他冒公子之名与齐王作对。住口！不许你再胡说八道，根本没有这回事儿。太后，这是庞聪亲口所说。他的确不是太后的亲儿子。你再敢胡说八道，老夫就打死你！太后，太后别发火，王后也是为你好。要是真把贾公子当作真公子，不但祖庙内的先王不会饶恕你，就是您自己也将会后悔莫及的。老夫不后悔。贾儿子也不后悔？这不可能。
世上没有长相如此相似的人。太后也别说不可能。我记得你以前说过，田国将军杀死的是酷似公子娇师的替身卫士。那个所谓的卫士，不就是与公子娇师长相相似吗？太后，先王在位之时，你协助先王立志图强，振兴齐国，使齐国威震诸侯。而如今齐国内乱不止，国力衰退，有负先王，也有负你数十年所付出的心血，难道你就不痛心吗？这不能怪老父，只能怪丽江治国无能。治理国家不仅靠一个君王，还靠我们大家，当然也包括太后你。太后，齐国不能再乱下去了。如果再乱下去，不但不能重振国威，还将被他国所灭。如果真这样，我们有何颜面去见先祖？太后，自从公子娇师叛乱，太后就一直袒护他，使我们大家无从下手。公子娇师为所欲为，所以齐国也就内乱不止，民不聊生。太后，恕微臣直言，如果不是太后的干预，公子娇师的叛乱不会至今不止。可是，老父不能没有儿子。他如果真是你的儿子，我们绝不杀害他。可他不是，他只是借用了你儿子的名字。他是老父的儿子，他到临淄看过老父。你们见面时是不是在一间昏暗的屋子里，或者……你怎么知道？你们分别时，他也没有离开过那屋子。你听谁说的？这只是我的猜测。太后，他绝不是你儿子，他是怕你看出破绽，才在昏暗之中与你见了面。这不可能。太后，我设法让你们再见一面，到那时，你仔细再看看他。高将军，太后约寡人在城下相见，寡人如何答复啊？你可以请太后进城。那太后进来以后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把太后留在马陵。太后不能进城，太后若进城，将去而无返。我儿娇师不会不让老父返回。那不是公子娇师。老父不进城，如何能知道他是不是我儿？你们可以一个在城上，一个在城下。老父老眼昏花，看不清楚。太后不用看，太后可以问他儿时的经历。如果他能够说出来，那就是真的；如果不能，就是假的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好，我去安排一下。去吧。太后，你看。太后，先问他什么？你问他几岁不尿裤？公子娇师，你听着，太后问你几岁不尿布？你就说这种事大庭广众之下不好开口，让他改问别的。母后，这种事情在大庭广众之下，怎么能说出口呢？你还是改问别的吧。太后，他不知道。也许
是真的不好意思开口。田将军，你再问他，他从几岁起不再跟着老父睡觉？公子教师，你听着，太后问你几岁不跟太后睡觉的？几岁啊？好像是大了以后，到底几岁啊？我也说不清楚，你就说大了以后。太后，你看见没？他什么都不知道，总是问高将军。母后，你怎么老问这样的事情啊？说出来让人笑话，还是问点别的吧。太后，还问他什么？田将军，你问他，老父胳膊上有块痣，在左胳膊还是在右胳膊？你听着，太后说他胳膊上有块痣，太后问你是在左胳膊还是在右胳膊？是左胳膊还是右胳膊？啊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到底哪个胳膊呀？听天由命吧，就说左胳膊。母后，要是儿没有记错的话，是在你左胳膊上。太后，难道他猜对了？他不是我儿，我儿已经死了。太后说了，你不是他儿子，他儿子已经死了。假的，假的，这怎么会是这样啊？你快说，刚才记错了，是长在右胳膊上。母后，刚才儿记错了，那块痣长在右胳膊上。老父的胳膊上根本就没有痣。太后说了，他胳膊上根本就没有痣。啊，高将军，这怎么办呢？告诉魏忠，准备下手。准备撤。等等，太后，真相已经大白，若不及时离开，他们会下毒手的。他们不敢。田将军，你告诉那个贾公子，如果他能够开城投降，老父可以认他为真儿子，他可以继续做公子。太后，他不会的。你就这么说。是。冯错，你听着，他连我的真名都知道了。你先别慌张，听他说下去。太后说，尽管你是冒名顶替，只要你肯开城投降，太后照样认你为真儿子，让你继续做公子。而且，太后还答应赦免马陵城内所有的人。太后，快撤！驾！撤！驾！撤！驾！王后放心吧，没什么大事。太后是疼昏了，我已经给她止住了疼痛，她一会儿就能醒。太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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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微臣无能，未能保护好你老人家，微臣罪不可赦。太后，罪不可赦的是卑将，你老人家就惩罚卑将吧。不，你们没有罪，有罪的是老父。老父不该是非不分，认嫡为儿，都怪我，都怪我。可是老父实在是
思儿心切呀！太后，微臣有罪，是微臣设计杀了公子教师。不，公子教师自己杀了自己。太后，您老是不是气糊涂了？你的儿子确实是卑将所杀，卑将对不起你老人家。老夫不糊涂，是公子教师的野心杀了他自己，他罪有应得，该死，该死！孙膑，你们千万不能放过那个假公子，不能让他再继续招摇撞骗，利用我儿的名字败坏老夫的声誉呀！太后放心，我们绝不放过那个假公子。大王，自从昨日大王身份败露，一夜之间，臣手下的士兵便逃走数百人之多。大王，臣手下的士兵昨夜逃走也有数百人之多，今夜还会有人要逃走。大王必须阻止逃兵，若不能阻止，我们将不战自败。高将军，你看怎么办呢？杀于今晚，凡有逃走者，一旦抓获，立即斩首示众。要稳定军心，光杀自己的士兵不行，必须要杀死孙膑。对，今天晚上就去刺杀孙膑，杀了孙膑，军心自然稳定。不行，现在刺杀孙膑仍然难以得手，我看还是再等等的好。高将军，你要我们等到何时啊？是不是等到全军覆没之时啊？到那时候就更难以得手了。我们不等，今晚必须动手。三位壮士，我是为你们好。而今孙膑围而不攻，他们的防备必然很紧。若刺杀孙膑，非但成不了事，反会害了你们自己啊！临淄城内，三位壮士不是没有吃过孙膑的亏啊。那你说何时下手为好？待费将军出兵支援，与孙膑混战之时。费将军害怕孙膑，他不会出兵的。魏叔不是号称天下第一张嘴吗？你应该有办法让费将军出兵。军师，马陵城内军心浮动，逃走的士兵已有数千之众，我们该攻城了。不急，再等等。军师要等到何时？等那逃兵过半，再攻城，这样不必血战，我们就可以轻取马陵了。釜底抽薪是36计中的第19计，此计之意是指从根本之处解决问题，就如抽去釜底燃烧的柴薪，才可彻底止住釜中之水的沸腾。孙膑当众揭穿假公子，使太后不再阻挠平叛，同时令叛军人心浮动，纷纷逃离，齐国叛乱之水再也无力沸腾。欲知后事如何，请看下集《顺手牵羊》。